那今天夏叔就给大家做一个比肉还好吃的肉5花3层肉，咱们给它切成3毫米的片儿。咱们准备一些的鲜的小白菇，最接近肉的口感的就是这个杏鲍菇、芥蒜汁儿。咱们把这个大蒜给它拍成泥儿，放一点点的盐，轻轻的拌完这个盐以后，加水，轻轻的浸泡肉、蘑菇腌制出来的蒜水，控净水分，料酒、生抽、酱油，少来一点蚝油、柱侯酱、红腐乳1/3块，少来点白糖、胡椒粉，3-5分钟左右就可以了啊。咱们直接调配粉浆、玉米淀粉、糯米粉1:1的比例，轻轻的焯捏，这就齐了。少放一点点的色拉油，下锅炸肉，油温差不多4成热的时候，咱们直接把这个肉先下到锅里边，这个蘑菇直接散放在咱们这个锅里就可以了。第一时间把蒜蓉也直接放到锅里边一起煎炸，听到锅里的水声越来越小的时候，老肉酥脆的感觉有没有？咱们刚才煎炸出那个蒜油、豆豉、洋葱、红绿椒，旺火爆炒，煎炸好的肉，保持大火，完美的香味融合。出锅，你肉酥香，蘑菇鲜嫩，完美中的完美。吃肉不怕长肉，点个小心心，天天都开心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